花莲前10坊中式早点。水煎包有夹肉的，这个好吃。这个他们的终极王道蛋饼。 我吃起来刚开始还好，但是吃进去就是外酥内嫩，吃到后来就是它的后劲比较强，就是有一种吃起来好吃的感觉。那我们今天来到了鲤鱼潭，就是要跟红面鸭一起放暑假。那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这有一个小棚子，你可以填问卷调查，就可以得到一个小鸭子的贴图，红面鸭。 哇，我们看到了小鸭鸭就在我们后面，一起去跟它拍照。从远方来的时候就会听到，为什么就是一直有尖叫声？原来是就是那里有一个小东西，就是你对它叫的时候会有水喷出来。好。 就是可以挑战看你那个叫声多大声，它可以喷得多高。看小弟挑战，它的高度可以就是高过一只小鸭鸭了。然后那是红色姜母鸭，黄色姜母鸭，没有啊，开玩笑，那是红面鸭。 只可爱的小鸭子浮在水面上，60喷泉，像一棵海草，海草，管它海浪惊涛，我乐逍遥，人海呀，茫茫啊，早已看透那些套路，有一点真就足够了。 粉红色小鸭要逃走了，没有，这粉红色小鸭默默在旁边旋转。看过放映的日出。 大家就是可以看小鸭鸭，然后又可以坐天鹅湖划船，然后散步环潭，也可以骑脚踏车、划独木舟，大家都过得很惬意。好，现在就是要来坐天鹅船。现在已经开始坐上20号天鹅船，然后开始游鲤鱼潭。 然后往前看，那个是有人是划龙舟，然后隔壁有人是划鸭子海鸥船，没错。来踩的时候，后来就发现用踩的其实好累，所以如果要来的话，推荐坐电动船就好，不要用踩的。如果要踩，就是可能就体验了，因为本来想要环湖一圈，然后。 刚踩的时候就觉得踩嘞，算了，就是有骑到有体验到就好了。在踏着天鹅船，看着红面鸭，有撞到了成功了。不知道辛苦了多久，终于滑到对岸来，现在又要辛苦的滑回去。波涛汹涌。来到的是芝卡轩林清水公园，然后它现在是可以免费进来的，因为它礼拜1的时候是休园。
那我们现在就是来到里面的水乐园，大人跟小孩都玩得非常开心，可以玩一整天或一整个下午，而且里面还是免费的。如果不想游泳的人也没有关系，这里也有一些用餐区，可以在这里休息吃东西，然后顾你的小孩，然后旁边也有一些餐车可以去买东西吃。好玩的滑水道可以来这里玩，飘飘河，小型飘飘河，然后它后面还有很好玩的溜滑梯啊，可是这个感觉要自备泳圈呢。这里还有造浪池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来到花莲的最美星巴克，然后很多人都会来这里拍照。然后这个星巴克呢，它是由货柜屋层层叠起的，然后成为一个几何图形。然后里面有非常多人在排队喝咖啡、吃蛋糕，过得非常悠闲。最美的星巴克，然后想必呢一定会有很多人排队，所以你也可以来隔壁的新边境，它有一面墙，你可以就是在这里拍你的完美照。因为如果你是完美的话，你不管走到哪里都是完美。好，大家在花莲的晚上呢，除了去逛东夜市呢，还可以去哪里？还可以去看夜景。我们现在就是来到枫林步道看夜景。它就是可能要骑山路上来，我们现在飘着小雨，我们要骑山路，其实有点危险，所以大家就是看我的影片来就好了，不一定要亲自的来。然后不然就是开车，可是它山路就是也是蛮危险的，然后就是为了要看个夜景。枫林步道呢，沿路就是都有不同的景色。那现在这个景色呢，看过去就是棋盘，这样一条一条的非常整齐。就是你突然想下棋的话，然后找不到棋盘，可以来这里看棋盘，但是不能下。对，就是这些看下去就是花莲的棋安乡。到了庙口红茶，那我们就一起去看看吧。